起初，条码设计的目的是为了标示商品价格，因此只能容纳20个英文字母和数字。但丰田胶漆运用在精细的生产线上时，汽车零件必须标示尺寸、批号等五花八门的资讯，必须用上十几张条码才能符合需求。因此，丰田集团把这个难题托付给当时正在开发条码读取器的汽车零件公司日本电装 Denso Corporation， 希望他们能改善条码在生产线上资讯有限以及读取不便的问题。QR Code 的发明人原昌宏 Masahiro Hara 和永无贵之 Takayuki Nagai， 原昌宏想起平日爱好的休闲下围棋，棋盘上黑白相间的棋子排列除了代表多变的棋局之外，不也能转化成代表零和一的数位资讯？于是他们用二维格子取代一维条码，设计出原型 QR Code， 让资讯量从20个字符大幅增加到多达4200字符，不仅能支援英文、数字，还能扩展到日本汉字和片假名。一般企业发展出独家技术之后，往往会注册相关专利保护，筑起竞争的护城河。但 QR Code 的发明解决了丰田的生产问题之后， Denso 公司却决定把专利无偿开放给公众使用。从企业获利角度方面的思考是，一旦 QR Code 被广泛使用， Denso 也可以通过销售扫描机和其他相关机器来获得利润。从业界标准话语权来看，则是可以阻止任何其他代码进入市场。使用 QR Code 如果要收费，可能初期就会有更多人投入开发更便宜的替代码。于是，中国的微信和阿里巴巴集团从中看见商机，抓住信用卡尚未普及的空隙，基于 QR Code 发展出了完整的电子支付生态系统。